推了一大波进去，哇，这波我觉得准备要消进了。小果一拍下来，后方还有 final， 这是一波四加二往前的出钩，留住了 Case， 那么狂袭上来，再给到一个剑刃风暴，五等的 KCW 拿下了首杀。伊萨有做 cover， 这个有点硬要哎，已经看到乌迪尔了。先马上洗兵，但是因为铁矛勾到刘娜，这波弹幕扫的还算是不错，但风暴是在压塔之后，接着是地狱火狂袭的进场，先是把 Case 转死，但一发弹射带走小右，这时候是 final 以及 Mid Faker 的到场，一波血肉溃散，推到的是披萨，但后续没有办法再继续做追击动态太阳队，他感觉要死了。对，再一波兵进来的话，其实他可以把这个塔打掉，但是阿桃又来了，铁行冲击直接下，那么在塔下的 Jesse 和大科的打。在 KCW 身上，再一颗星会摆短，但是克斯从刷下来进场，是直接把战场给切割开来。大家现在不知道是要打还是要退，正面先带掉了好，但是 KCW 也是随之死去。KCW 地狱火狂袭开转，转死了是对方披萨，两个人头的落地，东海太阳队还想再继续往前打，但是一个沉睡蒙玉睡在的是小右身上，还有金人可以拖一下，星会摆短没有拉过去。再给到一颗电子脉冲，又把小右打残，但在这一波的 poke 来说，第一时间哎，再给到一发星回白转，差一点带走小右。东泰是中规中矩的队伍啊，比较没有这赚更多的想法，但这波风暴使者往前跳，预示者好像有拿下来，但眼睛没有捡克斯，哎，这波预示者最后还是属于励志新势力的，好，反而是白送了。他就是一直刷，你跟 CS 差很多，他就是刷。出事了，黑暗星体一砸，加超能解放之后，虚弱快上有推到，有意识到吗？给一颗黑暗星体，这倒是真的。但感觉刚好像 Mid Faker 操作上有蹲到了，应该是被挡住了。不过369出事了，闪现的虚弱快上硬推硬流，永恒之中还定住。杰星演不好的地方就在于他演的就是我后面没有人。Final 好像要出事，哎，这虚弱快上居然没有推到披萨，那我们用雄心在爬云啊，好。痛的一颗电子脉冲，那等下一条龙的话，那对方自然会自己乱的阵脚也是有可能的。他们上来勾到了，容易被勾到，那上来给到沉睡打，还有再推，虚弱溃散推晕两个，接着是团战吗？冲击往前那波弹幕，上来是把 final 给扫残，不过后面的 mid faker 已经无法再继续作战，上来把好打残，后面的 TV 克死下来，白刃走线已经 KCW 进场，用狂野途径，地狱火狂袭开转拿到 triple kill。哎，这个开车被大家看到，其实可以吃八龙，完蛋了，被逮住了。然后推完之后呢？争取到了很多的这个算是隧道嘞，他会死吗？好像小兵帮挡距离有那么远吗？哎呀 ，Top 三六是没有 TP 的，来了吗？现在地之星队好像想要开团往前的日本圣芒晕住的是好，正面给到弹幕，但扫的还不错，小右第一时间被扫死，但风暴使者往前一踩，对面辅助也是倒下，而且烈火狂袭 KCW 开始操作了，被锤回来，不过没有关系，对方的血量已经是被你扫到不能再踩，目前就交给老大哥克死来吧。小右还能不能再顶一下？飞针走线起到了很好的留人作用，是龙吗？这条龙上去，克斯捡上去了，顶不住，永恒之刷，又留住了 Case， 而且让 KCW 操作起来，空位徒弟上来接的是地狱火狂袭，他跳舞跳起来了，披萨六九好像不想跟你中规中矩，哇，你的招用光嘞，完了没招，永恒之刷上前硬缓，开了生物思旅之后捡不如飞硬捡，但 Top 三六九用风时间车锤开了克斯，赶到的是披萨，开了熊形态下了蓝重疾，想要硬流一发大颗的电磁脉冲逮到，但克斯还有没有机会再操作，往回的捡捡，最后是一发电风磁电掣，这个龙是可以接的哦，因为他们是可以用传闻说，哎呀。而米德菲克意识逮住了小右，再给到一颗电磁脉冲，但没有中，利用了深渊铁矛还有潜航冲击，这波能不能走？辅助要是死了，这个龙魂好像要给。
再给到一颗星会白转闪现躲掉成功存活。那么下半部要出大事了。但他没有拿龙嘞，因为那个龙一花了，那个龙一还在跟那个纳迪武斯迂回。又要再迂回了，救一下正面。导弹路来了，龙魂有好的重击拿下，但锤上去之后打野的导电，但后方克制捡到没有人能阻挡他。现在要继续做追击，来三个人 mid faker 怎么敢在脸上丢一发星回白斩？虽然星沉睡梦有隧道，但一发电子脉冲带走了克制，但正面 KW 以及 final 都还在，旷野土地上来，先是用推球把 mid faker 带走。绝 pop 起来之后，他把他的九浩瀚无垠锤开 ，KW 还有惊人的电子脉冲被惊人风暴给躲掉，还能不能操作？明夏目前来到了 S 闪现上去，地狱火狂袭，优势的情况下都不敢开。那你打强队的话，你要怎么赢？来了，那现在下路风暴石头往前踩，哎、欸欸，这样就对了，哦、踩到你脸上之后晕住，再、一个钩子勾到了龙一，而且地狱火狂袭第一时间就把 Mid Faker 秒掉，打得比较好呢。关的位置，关的位置，这个吃龙的速度很快，啊、来不及闪现进去披萨、哎，这龙没中到，自己人头还送啊！看一下，要硬逼二塔，关着是在中路一个人带线，有没有机会掌握一个五打四的机会？但是克斯马上 TP 过来，强到底中断了弹幕，正面进去的 Case 准备要被融化掉了，那么再继续不断的往前进攻 ，KW 连大都不用开就收下了三个人。